大家好啊！今天我们大一小课啊，中医超级儿童私房课呢，我们要讲到的主题啊，还是跟我们感冒有关的。其实它是说如何增强免疫力，就是平常就容易感冒的孩子，这一个特别要注意。好，我们说感冒啊，不吃药会不会好？很多时候都会好，为什么？我们身上有免疫力啊，我们身体启动我们免疫的机制就会好。可是有些孩子啊，这方面特别差，经常容易感冒，感冒也不容易好，然后拖了很久。要怎么样强化免疫力，现在变得很重要啊！因为大家都知道，在这个时代啊，学历、精力、财力啊，都不是最重要，最重要的是什么？免疫力。免疫力强啊，身体就强。那小孩子呢，怎么样从小呢把免疫力就提高啊？这是一个很重要的课题，所以我们特别要跟大家讲如何增强免疫力。啊，这个对孩子来说是特别重要的。好，那我们一起来看看。好，增强免疫力啊 ，super。怎么样增强免疫力呢？我们日常啊，当然我们也可以用一些中医的方剂。中医的方剂里面啊，我们看经常感冒，玉屏风散啊，这个是我们说啊，最容易我们最常用的一个预防感冒的方剂，就是说很多人容易感冒。平常没事就会感冒，我们会用玉屏风散。那旁边人都在感冒，人家一感冒你就感冒啊，叫做桂枝汤。桂枝汤其实是最重要，桂枝汤是所有方剂的基础，众方之主啊，老祖宗就对了。桂枝汤的主要的功能在调和饮味，其实用现代语言来讲，它在增强我们的免疫力。增强免疫力的桂枝汤啊，当旁边人在感冒，你一直吃桂枝汤，你就不容易感冒。好，那这个是旁边人都不感冒，你也感冒，是玉屏风散。这两个加起来啊，玉屏风散加桂枝汤，我们叫做铁屏风散。铁屏风散，尤其是流感疫病严重的时候啊，我们都要吃铁屏风散。为什么？增强免疫力啊。这个有时候一感冒。大家都感冒，有几个人就完全没事，都是这个相处在一起，都在同一个地方。可是为什么有人感冒，有人不感冒？免疫力。那强化免疫力就是铁屏风散，桂枝汤加玉屏风散的合方。好，那经常肠胃型的感冒啊，有些人他常感冒，一感冒就是拉肚子啊这一类的问题，就是肠胃不好的，我们用到什么？小建中汤。小建中汤是孩子的增强免疫力一个很好的方法，孩子会越吃越壮，尤其是不喜欢吃饭的孩子，不吃饭，我们后面讲到，我们常会用到小建中汤，所以小建中汤是肠胃型感冒常有的人，我们会建议用小建中汤，所以这几个都是我们日常增强我们的免疫力好用的方剂。那除了用方剂之外，我们日常还可以做什么？我们来看看第一个我要特别推荐给大家。我们说你要增强你的免疫力，肠胃要强，胃肠强，脾胃强的话，免疫力就会好因为免疫力在我们中医来说是我们的营气跟胃气它合起来叫真气，它主要是来自于我们的氢气，就是空气呼吸，还有骨气，就是我们吃的东西。所以脾胃要强我们的身体才会强。那脾胃要强有什么样的食物对脾胃强最有帮助呢？很简单，你家也有，也不难做，叫做米浆粥这个我叫做超级米浆粥这是台湾一位徐三汉医师他的做法，我觉得比较简单，比较好用，而且效果不错。我跟大家分享一下，就是米嘛，然后先洗米然后3杯冷水开始煮这是米从冷水的时候就要开始煮煮到起大泡，准备6杯水直接倒进，就是说煮滚了以后再倒6杯水进去，它冷下来，搅一搅，继续煮到滚，然后再怎么讲，再煮到它一直起泡泡，再关掉，然后就可以了。这边其实每一个步骤都写得非常清楚，也就是先煮滚，倒水，再煮到滚，好，然后关掉，让它停一段时间出去玩一玩做一些别的事，20分钟、30分钟以后再吃，它已经怎么样？整个米都
破裂，融入到这个水里面，这样子就可以了啊。这样子米啊是最能养胃的。大家知道中药啊，有人说有偏寒、有偏热、有偏燥、有偏湿。那在中间的那个药是什么呢？它的标准是什么呢？就是米。米有一点湿性之外，它是不偏不倚在正中的，它对脾胃最好。米啊最能够养胃气。那米浆粥啊，把它整个米煮的整个都胀开来之后，它的整个吸收会变得非常容易。那常常吃啊，小孩子的脾胃就强，免疫力就强。所以我推荐这个超级米浆粥，这个很容易吧，家里都能做。除此之外啊，我们再看，还有我们说啊，促进免疫力的食材跟药材，事实上我们食材比较容易拿到啊，药材有时候我们比较不好拿啊，要到去买药，而且我们比较不好煮。那食材就更重要，食材海参、大蒜、生姜、香菇、枸杞子、海藻、甜椒啊，甜椒、青椒、花椰菜、柑橘类、坚果类，这些都是让孩子免疫能力增强的食材。我建议大家多吃食物。药呢，要就是说真的免疫力很差的时候才来用啊，才来用。好，那我建议多注意这些食材的摄取。那孩子不喜欢吃啊，我们想办法改变食谱，让他能够接受。好，那我们再往下看，强化免疫力啊，小朋友平常要怎么样？要多做脚的运动，脚啦。小孩子如果脚强的话，因为脚是第二心脏啊，脚强则体力强，脚有力，身体比较热，免疫力会提高。所以小孩子一定要多做脚的运动，踢足球、打篮球、跳高、跳绳、跑步，多做脚的运动啊。孩子最怕一天到晚坐在那边看电视啊，打电动玩具，那这样子免疫力怎么会高？所以脚的运动多带孩子跑跑跳跳，这就是家长的重点啊！家长的重点要带孩子跑跑跳跳，脚多锻炼，免疫力才会强，这是一个重点。好，那我们说啊，讲完了这个免疫力的用日常的食物还有我们的运动之外呢，如果免疫力真的比较差，真的很容易感冒的孩子，不妨来我们问子中医啊门诊或者是我们的这个网诊来挂号啊，让中医师呢帮你设计一个增强你免疫力的啊，我们说这个特别为你定制的一个方剂啊。其实免疫力的提高啊，在这个时代我前面讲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课题啊，大家要重视它。好，那我们今天啊中医超级儿童私房课啊就讲到这里。